小豬交朋友。有一隻小豬，每天只知道吃飯、睡覺，日子一久，自己也覺得無聊。他想，如果有朋友和我一起玩，那多好。小豬走到田邊，看到野兔們在玩耍，就說：我和你們一起玩好嗎？野兔看到小豬一身髒兮兮，全都掩着鼻子跑掉了。小豬走到山邊，看到山羊媽媽和小羊在吃早餐，想和他們做朋友。山羊媽媽看到小豬一身髒兮兮，便帶着小羊回家了。小豬往前走，看到小猴子、小狗和小貓抬着一簍東西走過來，他很高興地對大家說：我和你們一起玩好不好？小猴子說：那就幫我們把東西搬到烏龜爺爺家吧。小豬卻回答：我在這裡等你們忙完，再和你們一起玩吧。小猴子他們失望的走了。小豬在那裡等了3天，仍然沒看見動物們來找他玩，他只好繼續去找朋友。但是日子一天天過去，小豬還是沒有交到朋友。